临沂一小区突发爆炸，其视频画面曝光，屋内住有待拆迁人员。2026年8月21日下午3点38分，山东临沂一河新区芝麻墩街道王桥社区突发重大爆炸事故，巨大冲击波瞬间席卷整片居民区，瞬间引爆全网热议。网友实拍现场画面触目惊心，小区多栋居民楼严重受损，整面外墙、窗户大面积脱落损毁，地面遍布建筑碎块与玻璃残渣，停放路边的私家车被硬生生炸至严重变形。周边数公里范围都能清晰听到爆炸声，感受到明显震动。事发后，公安、消防、急救、应急多部门火速奔赴现场封锁救援。后续官方排查曝光的事故诱因，更是让无数居民心生后怕。大家好，这场发生在居民区核心位置的突发爆炸，颠覆了很多人对日常居住安全的认知。看似普通的社区平房爆炸，却释放出足以摧毁多栋居民楼外立面、损毁大量车辆的恐怖威力。初期轻伤留院的伤情通报背后，还藏着人员遇难、失联的沉重结局。人为违规囤放危险品的隐患，敲响了居民区安全防控的警钟。事发当天的社区原本是一派平静的日常景象，正值午后，多数居民在家休憩，商户正常营业，没人预料到危险会骤然降临。多名亲历居民还原了爆炸发生的完整过程。第一声巨响传来时，很多人下意识以为是雷雨天气的闷雷，没有放在心上。短短片刻，第二波更强的冲击波骤然袭来，威力直接击穿周边住户门窗，大量住户家中玻璃瞬间炸裂破碎。居住在20号楼附近的居民亲身经历惊险瞬间，突如其来的玻璃碎片直接划伤胳膊，伤口出血严重，只能紧急前往附近诊所包扎处理。周边临街商户同样感受到强烈震动，店铺门窗剧烈晃动，屋外高空腾起滚滚浓烟，烟尘笼罩整片小区上空，视觉冲击力极强。众多商户第一时间奔赴现场查看，眼前的景象彻底让人震惊。小区内至少5、6栋居民楼受损严重，水泥墙体、砖块碎渣四散飞溅，地面堆积厚一层建筑垃圾。周边租户回忆现场细节时依旧心有余悸。爆炸声传播范围极广，数公里外都能清晰听见巨响。出门查看的瞬间，小区内部早已乱作一团，多名居民被飞溅的玻璃、碎石砸伤，不少人腿部、胳膊出现外伤出血，甚至有碎片刺入头部造成伤情。救援通道打通后，救护车接连往返现场，受伤人员持续被送往医院救治。现场警车、消防车、急救车扎堆驻守，氛围极度紧张压抑。事故核心爆炸点位位于小区16号楼与20号楼2栋居民楼中间的独立平房，并非网传的楼栋内部爆炸。这处平房长期由一名待拆迁人员居住，周边楼栋密集，住户众多，属于人口高度集中的居民区。一旦发生危险，波及范围和伤亡概率会大幅增加。爆炸发生后，这处平房直接被夷为平地，彻底看不出原本建筑轮廓，足以印证爆炸威力的恐怖程度。大量网友看到现场满目疮痍的画面，误以为多栋居民楼出现整体坍塌，视觉效果极具冲击力。街道办工作人员专门对此作出澄清，网传楼体坍塌属于视觉误差，真实情况是爆炸冲击波太强，将周边多栋居民楼的外立面、保温层、窗户整体震落剥离，墙体裸露，残渣遍地，视觉上如同楼房被炸塌一般惨烈。停放在楼栋下方的私家车遭殃最为严重，车身大面积凹陷，玻璃全碎，车架变形，几乎完全报废。事故发生后，当地应急处置机制快速启动，政府工作人员、消防救援力量、公安干警、医疗团队第一时间抵达现场，迅速拉起警戒线，全面封锁事发区域，禁止无关人员进入。现场开展全方位排查、雨险清理、人员搜救工作，避免二次爆炸、墙体坠落等自生事故发生。所有受伤人员快速分流救治，伤情较重的患者统一送往临沂市第3人民医院接受专业治疗，轻症患者就近处置，最大程度保障伤者生命安全。官方伤情通报经历多次更新，也让本次事故的惨烈程度逐步清晰。下午5点半，街道办初步统计数据显示，现场仅有1名人员受轻微伤，5名居民因伤情需要住院观察，所有伤者生命体征平稳，暂无生命危险。该数据发布初期，不少网友感慨万幸无重大伤亡，居民区密集爆炸能控制伤情已是最好结果。随着夜间深度搜救工作推进，现场隐患排查、人员核对工作完成，颐和新区联合工作组发布最新权威通报，事故伤情迎来揪心更新。本次爆炸事故最终造成1人死亡，2人失联，多名伤者持续留院治疗，所有住院伤者均已脱离生命危险。搜救队伍持续对废墟、建筑残渣区域进行清理排查，全力搜寻失联人员踪迹。事故善后，家属安抚，现场安置工作同步推进。最让全网后怕的是官方披露的事故初步原因，彻底揭开这场惨烈爆炸的真相。经公安、应急、消防多部门联合排查，本次爆炸并非燃气泄漏、电路老化等常见意外事故，而是涉事平房租户王某某私自非法储存大量捕鱼爆炸物，
违规存放的危险物品意外引爆，直接导致这场巨大灾难发生。捕鱼爆炸物本身属于高危违禁危险品，冲击力、爆破性极强，严禁私人私自购买、储存、使用。这类危险品但凡遇到轻微摩擦、高温、明火，就极易触发剧烈爆炸，根本不具备居家存放的安全条件。涉事人员将高危爆炸物囤积在居民区平房内，周边全是常住居民，楼栋密集，人员流动大，等同于在人口密集区安放了一颗不定时炸弹。周边住户长期身处危险之中，却全然不知。事件曝光后，网络舆论瞬间发酵，网友讨论热度居高不下。大量网友直言后怕不已，居民区人口密集，老人小孩居多，一旦高危危险品失控爆炸，根本没有充足的逃生反应时间。本次爆炸只是波及周边楼栋，造成人员伤亡，若是囤积数量更多，爆炸威力更大，极有可能引发整片小区的连锁灾难，后果不堪设想。不少本地网友留言，周边老旧社区、待拆迁片区长期存在监管盲区，部分居民私自存放违禁物品、易燃易爆物资的情况屡禁不止，日常无人排查，隐患长期潜伏。看似平静的居住环境，实则暗藏诸多风险。本次临沂爆炸事故只是潜伏隐患的集中爆发。还有亲历网友分享，事发后整片小区居民紧急疏散，无差别安置，很多住户连夜搬离家中，不敢继续停留，心理阴影难以消除。待拆迁片区的安全监管漏洞也在本次事故中彻底暴露。涉事平房处于待拆迁状态，区域人员流动复杂，日常监管松散，排查频次不足。多数人误以为待拆迁区域无重大安全风险，放松管控力度，却忽略了个别人员违规囤放危险品的极端情况。这类片区建筑老旧，杂物堆积，监管缺位，一旦出现人为违规操作，极易酿成重大安全事故。纵观近年国内居民区安全事故，多数重大险情都不是天灾，而是人为侥幸和违规操作导致。居民私自存放易燃易爆物品，违规改造管线，私藏违禁危险品，看似不起眼的个人行为，实则牵动整片社区的公共安全。公共居住空间从来不是个人私欲，任何人的违规操作都会让无辜邻里付出生命和财产代价。截至目前，临沂本次爆炸事故的现场搜救工作仍在持续推进，失联人员排查、事故细节取证、涉事人员调查工作全面展开。周边受损居民已全部完成妥善安置，受损楼栋的安全检测、隐患排查、修缮评估工作有序启动。后续官方会发布完整事故调查报告，对涉事人员的违法违规行为依法追责，相关责任单位、监管环节的疏漏也会全面复盘整改。一场突如其来的爆炸，毁掉数十户居民的正常生活，打碎多个家庭的安稳日常，也给所有城市社区安全防控敲响警钟。城市居住安全从来不是一句空话，老旧小区、待拆迁片区、城郊社区的隐患排查，容不得半点松懈。个人侥幸式的违规操作，潜藏的是毁灭性的公共安全风险。敬畏规则，杜绝私藏违禁危险品，主动配合安全排查，既是对自己负责，更是对万千邻里的生命安全负责。